欢迎收听大案纪实，我是吕鹏。昨天节目为大家讲述了一起2016年发生的绑架撕票案。今天呢，继续再为大家讲述一桩绑架撕票案。2000年10月11号早上7点55分，泸州师范大学附小4年级6班学生袁思涛在母亲的护送之下按时上学。往日母亲呢总得亲眼看见儿子进入校门之后才离开，但这一天呢他有事儿，于是呢把儿子送到学校外的石梯那儿，就匆匆离开了。袁思涛刚往上爬了2级台阶，一名素不相识的年轻女人就拦住他。哎，小朋友，你爸爸想见见你，他的车就在下面等你呢。9岁的袁思涛一看，开车接他的是常和父亲在一起的某位叔叔，于是呢就钻进了这辆小车。上午的8点半，正在上班的泸州市华夏实业有限公司总经理袁柱国的手机就响起来了。一个操着南方口音的男人冰冷的声音传了过来：你儿子现在在我手里，限你3天时间，将390万存进我提供给你的3个卡号上，每个卡存130万。如果收不到钱，我就给他注射海洛因。袁柱国接到电话之后整个人都慌了神了，坐立不安1个多小时之后，在9点50分拿起电话向公安机关报了案。勒索390万，这可是泸州建市以来最大的一宗绑架案。上午10点10分，泸州市公安局就成立了以时任局长杨正律任组长的1011专案领导小组。泸州市委领导也指示要不惜一切代价侦破此案，将绑匪捉拿归案。专案组紧急部署，主要围绕3条线索。第一个是绑匪与袁柱国通话的手机号码，第二个是向袁柱国提供的3个银行卡号，第三个是毒品来源。兵分3路开始展开调查。警方从银行查获3个储蓄卡，分别是在四川宜宾、重庆、隆昌开设的，开户人所持证件是纳西区丰乐镇泥桥村一社村民唐义贵的身份证。赶紧就找这个唐义贵吧。找到唐义贵的时候，唐义贵也是满脸懵什么情况？我不知道啊。经过调查，唐义贵的身份证是在从纳西到泸州途经江阳区临榆镇地段的时候被偷走的。专案人员立即调取绑匪在重庆开户时的银行监控录像，组织江阳、纳西、龙马潭3个区的派出所民警和社会各方面人员对开户人进行辨认。10月13号的时候，江阳区蓝田镇水云间歌厅老板反映说，5天之前一名中年男士驾驶着一辆渝 C10420 牌照的红色奥拓车到歌厅来玩，和服务小姐饶某和杨某聊天的时候说，我是重庆人，叫林吉祥，与泸州的妻子离婚已经6年了，有一个9岁的儿子，原名叫林思涛，现在呢改名叫袁思涛，在泸师附小读书，让他们帮忙把他的儿子从学校接出来见上一面。事成之后给他们2个人酬金5000元，被这2个人呢拒绝了。同时，专案组在排查袁柱国的关系人当中，曾任泸州市人民银行监察室副主任的黄家宁被纳入重点怀疑对象。为什么会怀疑黄家宁呢？经过调查黄家宁从1991年经营金店开始，基本上呢和单位脱离了关系，后来自动离职，与社会上的闲杂人员呢就混在一块儿了，长期的出入赌场卡拉 OK 厅以及发廊等等场所。在之前不久，黄家宁呢
因为赌博输掉了上百万的家财，并且欠下了高利贷巨额赌债，急需要一大笔资金。黄家宁经常和原住国往来，对袁家的经济状况和家庭情况了解很多。案发之前，黄家宁一直在蓝田一带活动，与扒窃人员呢也有所往来。刚刚我们所说的那辆红色的奥拓车是9月27号在荣县某招待所被盗的。当天晚上，黄家宁正好住在这个招待所。案发之后，黄家宁去向不明。那么这个林吉祥会不会就是黄家宁呢？根据水云间老板提供的线索，2名刑警来到昆明，找到饶某和杨某，辨认照片之后得到肯定的结果，对，就是他。原来自称林吉祥的这个中年男人就是黄家宁。据隆昌失足妇女周某交代说，10月14号晚上，他在隆昌某宾馆与一名叫林吉祥的中年男子交易的时候，趁他洗澡的时候偷走了中年男子的手机。没想到这部手机正是绑匪几次用来勒索原住国的手机。既然已经查明了林吉祥就是黄家宁，绑票案也很可能就是他做出来的。那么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找到这个黄家宁。11月19号的时候，原住国的儿子袁思涛已经腐烂的尸体在隆昌县石堰桥镇一处出租房内被发现，9城泸州为之震惊。从作案手机意外丢失开始，黄家宁就知道自己早晚会暴露，于是开始了他长达9个月的亡命天涯的生活。在逃亡途中，黄家宁呢还是不死心，多次打电话催促原住国赶紧付款。10月15号，专案组向绑匪的龙卡存入了3万块钱作为诱饵，对隆昌、荣昌、内江、资阳等地取款机以及储蓄网点实行24小时监控。10月22号，专案组决定将案侦工作转向公开，请求公安部在全国范围之内悬赏缉捕黄家宁。2001年1月份，泸州市公安局发出了新世纪第1号通缉令，将黄家宁作为严打第1号逃犯挂牌督捕，并且在互联网上和全国性的报刊上发布通缉令，还动员泸州分布在全国的所有商业网点和办事机构协助追查黄家宁的下落。在长达9个月的缉凶行动之中，泸州警方一共出动警力3000余人，耗资30余万元，足迹踏遍了大半个中国。对全国各地打来的每个举报电话，专案组都本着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的宗旨，闻警而动，南下两广、昆明，北上山东、北京。虽然一次次的无功而返，但是参战干警们毫无怨言。在湖南株洲，黄家宁呢有一次到一个银行取款，这时候被发现了，但是警方赶过去的时候，黄家宁已经侥幸逃脱了。在第2年6月16号晚上10点，从广州开往重庆的1319次特快列车即将到达茂名的时候，全国铁路公安专门针对通缉要犯的铁拳行动最后一次行动开始了。亡命天涯9个月之久的黄家宁没能逃过铁路警察的火眼金睛。黄家宁在跳车逃跑的时候摔成重伤，被广东铁路公安擒获，并且从他身上搜出5个不同的身份证和10多张储蓄卡。6月18号上午，泸州公安接到广东肇庆铁路公安处的查询电话。当天晚上6点30分，分管刑侦的副局长梁小军带领专案组火速赶往肇庆，连夜突审黄家宁。黄家宁对绑架、杀人、勒索等犯罪事实供认不讳。那么
整起案件的来龙去脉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原来呀，从2000年3月开始，黄佳宁就预谋着策划绑架袁思涛的事儿，并且做了大量的准备工作。为了获取赎金，黄佳宁利用唐义贵的身份证，先后在宜宾、重庆、隆昌等地银行开户。为打勒索电话不暴露身份，专门在重庆购买了一张渝州型手机卡，这个是不用实名登记的。为作案之后能很快带走人质，9月20号在成都市益达汽车租赁公司以自己的身份证登记，租用了一辆红色奥拓车。为了藏匿人质，9月23号就到龙昌实验桥租房。为了便于作案，盗窃了渝 C10420 的车牌，并且呢换在了自己租来的这辆奥拓车上。他呢为了寻找绑架帮凶，于是就来到卡拉 OK 厅，想着跟饶某、周某，就之前我们说的那个卡拉 OK 厅的服务小姐啊，让他们帮忙，但是人家呢拒绝了。他呀又以5000块钱在江阳区一个发廊之内诱骗一名发廊女，帮助他实施了绑架计划。2000年10月11号上午7点55分，黄佳宁将袁思涛骗上车之后，用领带把袁思涛捆绑住，就运往隆昌，并且在高速路上3次用手机向援助国勒索巨额赎金。其实啊，这个堂堂的前银行的副主任犯下的罪恶不止这一件，他还交代了他曾经在泸州、厦门等地犯下了爆炸、放火、抢劫等罪行，以及准备在武汉火车站实施纵火。2001年10月12号，四川泸州市中级人民法院以犯绑架罪、放火罪、抢劫罪数罪并罚，决定对黄佳宁执行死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没收个人全部财产。到这儿，泸州绑架撕票案就为您讲述完了。连续2天讲述绑架案件，其实呢就是想给大伙提一个醒。第一个，为人父母啊，要更加关注孩子的安全问题啊，千万不能掉以轻心。第二个，更重要的就是在对孩子的教育之中一定要灌输安全教育。像这起案件里面，袁思涛看到这一个是跟我爸爸认识的叔叔，于是就轻信了他，就上了车，从而一命呜呼。一定要教会孩子不要轻信他人。现在很多家长啊，因为忙于工作啊，也为了让孩子这个早日的独立啊，上学放学自己去吧啊，也没人接送。往往在这时候，一些不法分子就瞅准了这个机会。再忙再累，孩子看好了啊，千万不要造成这种悔恨一生的后果。今天节目就为大家讲述到这儿，更多内容咱们下期节目再会。承蒙咱们各位听友的厚爱哈，本人现在呢也是有文创周边的流量小鲜肉了，是吧？刚上新了一款手袋，热乎着呢啊！大伙儿感兴趣的话呢，在微信上搜索飞兴凡文化公众号，点击在线商城就可以看见了。上面呢不仅有我节目的周边，还会定时发布粉丝见面会呀、和主播去旅行啊等等相关信息。最后呢，祝大家好好吃饭，四季平安。